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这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焰。若将妄语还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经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能不是如来藏里亲修得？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捉月真乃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干人不顾。求是直，口称平，此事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人向外夸精进？从他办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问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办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五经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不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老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反倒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笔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禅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睡禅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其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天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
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洁此如一珠，自历历他终不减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，不是标行，须是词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离爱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满满淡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冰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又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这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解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禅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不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忧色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室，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求数？真不立，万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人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果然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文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吼，众随众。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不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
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下不知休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呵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正绝虚行，多年晚作风尘客。奏信写错肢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时节。直指回月往上攻，跟进法中须连贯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债本来空，未了因虚还数债。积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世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不畏缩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疑杀，剥离银冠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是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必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河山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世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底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成坏真说。上架真龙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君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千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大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亚弥勒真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蛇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叩首。爱详祈福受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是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。李木清前贤，请把麦克风关小关到静音，感恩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旨昭革采纳，世所至导，圣旨昭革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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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师弟。现在我们这边刚才在下大雨了哦，大家天雨路滑，行车要小心哈。大家再见，晚安。谢谢圣罗讲师，很好听的声音哦，感恩慈悲。谢谢，感恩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简经理晚安。坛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领任晚安，副领任晚安，简经理晚安，洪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呢。拜拜，明天见。坛主晚安呢。连前贤晚安哦，林爸爸晚安哦，前贤们大家晚安哦。杨前贤晚安哦。
感恩护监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和连前贤晚安。